敲击着沙丘，用来十年生死的蹉跎，爱在心中默念有声，不断撕裂着沉默。你用一盏不灭的煎熬，辗转十年让我无法挣脱，泪在心中。天地一息，道法自然，浮光掠影，任如飞花，玄冥俱烈，炼体成钢，物本为源，万物为生，玄冥俱烈，炼体，玄冥俱烈，炼体成钢。孽障，如今你还执迷不悟。小凡，你跟我走吧，去哪里都好，留下来你会被害死的。我青云山是你说来就来说走就走的，谁这么大口气要留我女儿在这儿啊？去保护碧瑶小姐，去逃者杀。谁要责怪我？你们都去死！除去你这孽障，青云门如何向天下交代？小凡，快闪开！
青天神算，一块石魂。糖葫芦最好吃了。客官，您是打尖儿还是住店？客官，您是打尖儿还是住店？少侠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可以送你一程。Thank you.
炼器找我，你算找对人了。请长按这里的炼。过了虚实，闲杂人等一律不许出城。点击这里。